待的时候了。你期待？你期待吃片子吧你？给我个机会，我肯定不会选到片子。这个柠檬，无非是柠檬鸡爪。什么柠檬鸡爪？这不有个鸡爪吗？我这肯定是肠。好像是的。这个粽子虽然还没到端午节，但我有点想吃，你给我等着。这是鸡爪，指甲都没剪，马上要粽子了。怎么是个片子？粽子和片子有什么关系啊？怎么没关系？这俩形状一样啊！哼，这厨师真没创意。真香啊！就你那手气，还想选到好的？我尝这个柠檬。哇哦，鸡尾虾！哎，不错啊。真香啊！真香！终于到我了！哇哦，也是鸡爪呀！哼，要不是他把片子选了，鸡爪轮得到你吗？柠檬本来是我的，哼。